就在元旦清晨，北市的知名夜店 Luxy 是传出了是集体毒派对。警方在接获线报之后卧底查案，就发现这一场庆祝新年派对居然有人带着毒品入内来助兴。现场桌上地上散落安非他命、摇头丸等等毒品，警方看时机成熟，一举收网，大阵仗带回62个人来侦讯。派对嗨到不行，上千人从清晨5点开始轰炸夜店，不少酒客连上衣都没穿。这场由网络社团发起的跨年派对，一连4天，从元旦办到星期天。原本要号召志同道合的朋友参加，没想到突然变质，成了赌趴。安非他命、摇头丸散落包厢，警方接获情资，卧底混入北市知名夜店 Luxy， 确实发现这场派对并不单纯。上午8点，等到支援警力抵达。一鼓作气冲进去临检，并戒掉4条弃毒犬支援，果真查获大量毒品。看到其他的，基本上他们神情都有些恍惚了。我们到那个厕所里面，的确有闻到一些K 他命或是大麻的味道。现场上千名酒客，其中有62人遭到警方带回，不少都是外籍人士。警方派出2辆大巴士才将所有人带回验尿。不过内部人士表示，他们的活动国际知名，这次爆出毒趴真的重挫他们形象。跨年狂欢变调，毒虫成了害群之马，夜店安管再严也难完全把关，主办单位控管出漏洞，恐怕难辞其咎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